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回来到人生王者的游戏时间啊。我们今天要玩你的一格方块空岛生存啊。OK， 今天的话，我的目标是想要盖房子，然后做一些基本的东西。而且这样，我们现在抽一下，今天只能用几条命吧。来抽一下，抽一下。等一下啊，我们缩时一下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先就来看一下我们可以用几条命吧。来看今天观众会给我们几条命啊。不要哦，卖脑哦。好，没问题，今天我们只能用一条命，就这么一条命哦，记得看。现在进入零哦，也只能有一条命。现在我们就只能开挖咯。OK， 一格泥土，这到时候会顺起来的。哎呦，三个泥土，两块木头，一个箱子，是不是？哦，苹果树苗。对前期一格空岛的资源来说算是很重要的。OK， 我觉得我先把地方给填充一下好了。OK， 等一下，这是什么东西？2020 Minecraft黑库，不是2022，免了，继续游戏，我们继续咯。哇，不要电嘛，有，哦，有点困难啊这，往后退。可以两格，你再垫一格。OK， 费尽千辛万苦啊，打开来啦，全部做成项目仔。我做出来了，好像没什么东西可以做了，没关系，我们先把我们的工作台放出来，铲子、锄头，先不用吧，你先继续玩。天哪，是泥土。哦，这个我们让它长一下草地好了。目前首要目标啊，先填充好这块地啊。不然，这块地搞成这样有没有？是不是？
但是对不对？哎呦，哦，惊死惊死，啊呵，没有木头了，哦，没有泥土，找错。这样子嘛，好 ，OK 啦，就这样子。砍一砍，砍一砍。吓死哦！气死呢！OK 哦，这样子是不是？等一下，我们这个土地都不够大，那生就来了。等一下，砾石将会掉下去。但我们没有东，但我们没有东西可以垫。我们先把地板都换成木头好了。一律的换成木头，木头看起来就是比较顺眼。那什么泥土掉下去没关系啦。好，第二没关系，但是还是很重要的吧。有了啦，木头的感觉出来了，木头就顺眼多了。等一下。都你啊，你是臭猪。走开。猪，麦呢？你麦哪的你？这样我很害怕你，你知道我这样非常的害怕哦，我怕到时候一个不小心反而会掉下去，哎，那我家的猪就没了。等一下，你不可以待在这个方块上面，我求你。我自己也不能待在这方块上。OK， 麻痹呀！我要继续拓展，不然这个空间那么小，很不舒服呢。不舒服的，叫什么啦？真是臭猪啊！为了你哈，因为田地，对不对？反正有人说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快点，对不对？我们下一次拍片的时候，我们除了会抽命的数量，我们还会抽什么？让大家猜猜看。没错，我们就是要抽可以使用的创造次数。大家可能会好奇说，为什么要使用创造？怕，比如说有些时候啊，我怕我就会。对，很拔漆，然后就是忘记掌控好，然后结果就长不，接下来就永远长不出那个草地来了。走开，你这只猪！我好残忍啊！水桶，有水桶那就代表什么？
不是有木材，是我们就可以去垫下面，我们就可以挖到砾石了。只不过这有一定的难度。现在晚上了，没关系啦，请做工。OK， 好 ，OK， 送啦，这样就有了啦。那水要收起来。Oh yeah， 这样就可以，以后就可以用里面的东西了。把箱子挖掉。这个世界晚上应该这边不会生怪吧？啊？什么东西？什么鬼啊？是驚死呢！是咧驚哦，驚啥啦？笑什么啦？我明明就有村民的叫声，哎，在下面吗？没有，在下面泥土啊。哦，要换世界了是不是？各位要换世界了，要换世界了。哦，换了是不是？这就换了是不是？来哦，我们现在是 1.59 分。世界一 ，OK， 然后后面刮胡，我们是从大概1:40分开玩的 ，Oh yeah， 开心的啦。哦，快起来了。嗯，哦，西瓜，是哈瓜，哈记，大家应该知道哈记是谁吧？你说就那个实况主啊，跟婶婶在一起玩的，哼，滚。滚开呀、yeah. 别叫吵死了南瓜木头好我记得有，
是要吓死我，对不对？突然冒出来，我正要讲话。我记得有版本的，它是可以看到你已经挖多少方块了。哦，现在有版本是可以这样，但我好像弄错版本，因为我现在是 1.16 的版本，啊 Minecraft 版本是 1.19， 但是这个游戏的版本是 1.16.6。 Yep， 没关系，你就可以一直疯狂的挖它就对了。哦不，我的铲子快坏掉了。哦耶，有种子了。那现在要干嘛？我先看一下，把木材分出来啊。有木材都分一分啊。然后一些东西就先放进去，这个可以放，这个也放，这个放，小麦先拿出来好了，这样子好了。我们来挖看一下，搞看一下。哦，木棒做八个，烂火木铲做一下好了。哦，木铲做一下。哦，看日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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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神经病啊！Minecraft 看日出，来做个小小的农田，这样子以后就可以填饱肚子了。先放一桶水。等一下下，哦哦哦，哦，吓死人了各位，我差点就数掉了。哦，这真的是要吓死。